我们今天来吃大白兔奶糖，这个是榴莲口味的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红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眼珠爆浆软糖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爆浆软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制作一个试管杯，倒入这个粉色的果汁儿。小鸟。